你来投稿，我来画。姐姐，你为什么不画我的？因为我没看到你的，现在我看到了。你要这个城市街景对吧？没问题呀，1分鐘給你搞定咯。真期待明天誰會和我交換照片呢？我會揸火箭帶你到天空去，最太空中兩人住，活到1000歲都一般心醉，有你在身邊多樂趣。共你犧牲相對，好得戚好得意，地冧天擔當行事。就算風風雨，只需睇到你，只見陽光千萬里。有了你開心啲，乜都稱心滿意，含月白菜也好好味。我與你永共聚，分分鐘需要你，你似